牛蹄子出锅。哎呀，这也太辣了！不对不对，我重来一下，这也太辣火了。牛蹄子好了，天天吃肉，天天吃肉，我真要嫁不出去了。你已经是凤凰头上戴牡丹，美上加美了，不用担心嫁不出去。那我今天多吃点，有点大。嗯，来点韭菜花，再给你来一块。不要，你那个有没有脚气啊？这个吃了，能让你老黄瓜刷绿漆，装嫩。啥意思呀？胶原蛋白满满的。嗯，弹嘴。阿青，你看咱们家周围的景色太漂亮了。嗯，别的咱不说，就说谁家草原上有海，这不是草原上的海景房吗？阿青阿水，我来了。你咋才来呢？这都干完了你才过来，一会儿你把地砖铺了吧。行，吃完饭再干。那行，我去炸羊排。阿青，你拿油啊。知道了。阿木，你来点火。来倒油，羊排来喽，小锅，羊排熟了，阿水拿盘儿来了，看你馋的，先跟你一块儿。这搬家是真累呀、啊！人生美味不过盘肠啊！来一块儿先。嗯啊，香啊！阿青啊，又让我干活啊！你这是，这大羊腿也太香了。哎，阿水，你在草原上看见人家上厕所，你是蹲着还是站起来还是走啊？这点难到我了，我把眼睛闭上行吗？今天不把你喝倒，我不回家。来姐，倒满，喝上它，走一个，走一个来。不是天儿快来雨了，咱把羊收拾回家吧。走吧，回家吧。姐，带我回家。阿水，你跑回去吧。走了。当你的姐妹要相亲。你干啥？给你拍照啊！二婶不是要给你介绍相亲对象吗？给她发过去看看。是啊，我还不太想相亲。哼，没事儿，你就应付一下就行。还记得咱们姐妹之间的约定吗？远离男人，姐妹万岁！一会儿来客人了，也不能怠慢了呀，炖个黄焖牛排吧。行。哪儿一上，这弄得也太正式了吧？这不你相亲对象一会儿来吗？今天得好好招待招待人家。把这个做了吧，这个我放下来。阿水，你相亲对象来了。你俩是阿家阿水吗？你是哥哥的妹妹的表叔家的儿子吗？啊，是。自己家的牛肉自己家风干，咱俩烤肉干吧，姐。姐来点火。三斤后腿鲜牛肉能出一斤牛肉干，这全都精华呀。孜然味、香辣味和原味，你想吃啥味的？阿水，我喜欢吃孜然的，你多给我来点孜然的呗。行，三种口味都给你来点，跟来一块尝尝。这也太香了，必须得配酒，我去拿酒。你发芽，你带酒来的啊？
放羊放牛我都带着酒啊。干。嗯，香啊。阿金，你觉得这片草原怎么样？我真挺喜欢的。哎，要不咱俩搬家。好嘞。开整，你猜我这串烤的是啥？你烤了一整串羊尾。就是啊，你看多香啊。阿水，你过来帮我烤一会儿。不行，会把我的手烤黑的。哎呦我的妈呀，真矫情，你那手是烤黑的吗？不管在哪儿吃，酒必须安排上。就你这小样，你还跟我咋呼呢？昨天咋凑的几次，心里一点数都没有啊。撒点孜然辣椒面。哎呀，我先整一个。嗯，这太香了。还没好啊？没有呢，越吃我越上瘾。还没熟呢？没有呢。你在这偷吃呢你啊。哎呀，太香了，我再不看着都让你偷吃没了。哼，快来喝了，喝啥去了？行，我今天还喝吐你。开整，给我那串羊尾油拿来。撒也不是。去。哎呦，这羊尾油收入就有，越喝越有啊，整一个就行。这大块过瘾，喝，干杯！啊，今天这酒难咽呐，啥也不是啊。哎呀，算了，我今天多吃点肉吧，慢慢少吃点啊。不跟你喝了，不喝了，刚才你那个尿呢？服了。行，好吃不如羊排呀。姐，肉熟了没？我都饿了。你咋这么馋呢？我去看看去。行，熟了，阿金拿盘，真香啊。羊也得整二两。不管走到哪儿，咱们吃东西是不能对付。完了，忘带小刀了。咋没带呢？这儿呢。阿金，你知道不？羔羊肉成长期是180天。我知道呀，农作物没成熟之前也没法吃啊，羔羊也一样。多吃点，看你饿的。嗯，阿金，这个酒盅是摆设吗？啊，行，我来，我给你倒上。辛苦了，姐，干一个吧。行。阿金，你咋知道我渴了呢？我自己喝的。给我来点。啊。走，咱俩煮肉去吧。啊，肉呀，天天炖肉，我不想吃炖肉了。那姐给你烤个羊肉串吧。行。阿水，我来帮你。哎呀，给你来点大块肉，一会儿再给你夹点羊尾油。全中国最好吃的羊肉就在我们科尔沁，不接受任何反驳。阿金，你赶紧过来串串来，你又偷懒去了。我来了，自己干活就不行，非得让我帮你干。哎呀，这羊尾油一看就香啊。羊尾油烤串的时候夹到里边吃才香呢，肥而不腻。这大串看着都过瘾。就你那小饭量，一顿也就一串就够了。内蒙的羊串最香嘞。哎姐，你看哪个羊的腿跑掉了，多新鲜呢。别动我了，行不？羊腿跑掉了，羊排还能跑掉了？快到饭点了，正好拿了一瓶酒，咱俩把肉炖了去吧。行，今天阿金给你炖。嗯，无事不献殷勤，非奸即盗。
姐，我最近山东这衣服手头有点紧，赞助点呗。我教你们有那么好心吗？肉拿了我自己炖。放点盐、葱、姜，两个小时。哎，姐，这锅肉我给你盯着，以后这羊我都给你放了。那衣服能不能赞助赞助我呀？你把那只羊卖了换衣服。真抠啊！哎呦！不给了啊！我才不要呢！